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字不如表，表不如图，图不如视频。从今往后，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讲师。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我的目标是够全、够新、够精。听高老师细说 PHP。大家好，我是熊联的讲师高洛峰。大家好，我是妹子。妹子，上节课呢，咱们学了一种新的多路分支结构，对不对？对。Switch case 这种语法，这是咱们上节课看到的。那他上节课呢，做了一个小的例子，是什么？是匹配楼层的，对吧？对。语法结构可以这么写。当然了，如果有多条语句的话，我还是习惯分开去写，这样它看起来怎么着比较好一些。哎，把它分开。妹子，你觉得是哪种语法比较好啊？是横着写还是竖着写？我觉得竖着写比较清晰。其实两种语法都可以，但是呢，如果有多条语句的话，横着写的话就有点不太理想了，对不对？比如说这块输出，这是第一层，然后再有一些比如说输出一行一之类的这样的结构的时候，对吧？你要写在一行是不是就不好了？那这节课呢，上节课咱们已经介绍了 switch case 的语法，对不对？对。这节课咱们介绍一些细节。什么细节呢？来，再看一下 switch switch case 需要注意的一些细节有哪些呢？第一个什么呢？就是 switch case 呢是一种语言结构，对不对？虽然是处理多路分支的，但是呢咱们写程序要注重的可读性、可维护性，对不对？可扩展性要好，听懂吗？所以呢，要想让整个页面结构好的话，咱们现在这是在做一个讲基础语法的实例，所以这例子偏简单一些，偏简单一些呢，这里边用的语句是不是就偏少一些啊？那如果语法非常多的话，这里边比如说，如果这个 flow 楼层跟一匹配上，对不对？那比如说开舞会，你这里边把整个舞会的全貌全写出来，这个流程都写出来，对不对？有可能需要1000条代码，你想想，这个匹配的值在冒号和 break 之间如果有1000条代码会怎么样？太多，是不是太乱了？对吧？所以呢，为了程序的可读性好，建议大家怎么办？如果代码在怎么过于复杂情况下，尽量保证结构别乱，明白吗？所以说如果代码过多的话，你看第一个就是什么，如果在 case 中的什么语句儿？对，过多就需要将多个语句儿做成一个函数之类的，对吧？在这里边只是简单调用，明白这意思吗？比如这里边是处理一个逻辑，这个逻辑呢可以是写在一个教本里边，或者写一个函数里边，或者一个对象里边，这是后边咱们直接要讲的。但是呢，这一点让大家注意的是，保持它的结构可读性要好，听懂吗？所以呢，尽量别干嘛呀，别在这里边写太多的代码。如果代码比较多，逻辑比较复杂，放到函数中去，理解这个问题吗？第二个需要注意的点什么呢？就是这块不是放一个变量吗？当然了，也可以放表达式，对不对？只是这个最终的结果值得是下边匹配的，听懂吗？那咱就要讨论一下，这里放的变量也好，表达式也好，怎么的？类型是随便什么都可以吗？比如说，对，这个 switch 这里边的这个变量，对，变量的类型，咱们是弱类型语言呢，这个变量什么类型都有可能啊，对不对？那比如说，是数组有意义吗？对，对，存多个值的，虽然咱们没接触过，那再换一个，放布尔型行不行？没啥。布尔型就俩值啊，对不对？那布尔型用否则如果是不是最方便呢？对，对不对？就是 if else 那种是最方便的，对吧？那布尔型是不合适啊。
那放浮点型可不合适？浮点型，浮点型不是不精确。对，妹子记得很清楚，浮点型是一个近似值，对不对？对。那下面做过实验了，比如说8.0其实就是7.99999999，无限次循环那种，对不对？所以呢是一个不精确的，那做匹配相等是不合适的，对吧？那对象也不合适，数组也不合适，资源也不合适，空也不合适，浮点型也不合适，布尔型也不合适，对吧？一般布尔性质当中大于小于，像这种单值匹配的不适合用，听懂吗？所以呢这块变量的类型最终在别的语言里边只规定了只允许一种类型，就是整数类型，对吧？当然了，在别的语言字符属于整形中的一种，对吧？而在 PHP 里边字符又属于字符串，听懂吗？所以呢在 switch 这个变量类型一定要注意，大家这里边你其他类型都不要用，没什么意义，对不对？只能允许两种类型，对于 PHP 来说只允许两种类型，什么呢？就是整形不是整形手术的那整形，整形和字符串，因为这两个才很好做匹配，对吧？其他类型是不行的。那咱们这个例子用的什么类型啊？整形。当然我用字符串行不行？ 1, 2, 3, 4, 可以吧？可以。一样的，带引号、双引号都可以。明白这意思啊？这是第二点咱们需要注意的，这个类型的问题，对吧？那咱们再看一下第三点咱们需要注意的是什么呢？那好多人有一个疑问，说每个 case 语句到下边都是用 break 退出，是不是这意思啊？对吧？那你想象一下，为什么语法在设计的时候，因为肯定是能做到的，什么到下个 case 结束不就完了吗？对吧？或者到结尾结束不就完了吗？那写代码时的时候不就少写个 break 吗？对不对？其实不是这样的，这个 break 不是必须的，是可选的。以后见到我家中括号的东西就是意味着什么？这个东西是可选的，像 default 这个东西是不是也是可加可不加的从句，对不对？ break 也是一个从句，也是可加可不加的，目的干嘛呀？就是退出这个 switch， 遇到它执行完是不是退出了？那我就说可加可不加，如果不加会发生什么情况呢？咱就来试一试，比如说我这儿也不加，对不对？现在我把楼层改成还是3楼层，你看一下这里边会输入什么，刷新一下，第3层第4层。我如果改成一呢，你再看一下，第1层1，第2层第3层第4层，是不是这样的？出现了什么结果啊？这个 floor 和一匹配上了，是不是执行这条代码？执行这个，没有 break 是不是继续往下执行啊？又执行这个，没有 break 继续执行，直到遇到 break 是再退出。咱前面说的很明白， break 就是退出的，而你不写 break 就不退出，一直往下执行，对不对？那我就说啊，问题发生在这儿，对不对？但是这个 break 是问题吗？还是回到那句话，为什么在设计的时候不把它直接遇到下一 case 就退出呢？是有目的的。什么目的？有的时候咱做程序不光是匹配一个值，听懂吧？如果想匹配多个值的时候，执行同一段代码，比如说咱们想匹配用户从键盘输入 Q 可以退出， QIT 可以退出， EXIT 可以退出， E 可以退出，对不对？这四种项都可以退出执行四个代码，你写四遍吗？不需要，对吧？所以比如说我们这块，我把这几个再打开看一下，如果想匹配一的时候输出这个，对不对？对。我匹配11的时候也输出这个11，我匹配111的时候匹配1111的时候匹配11111的时候，你看都执行这个。我中间有 break 吗？没有。那我这就能做到什么？匹配这五个值都执行同一个代码，对吧？那现在敢不敢到它比否则如果的方便程度在哪里，对吧？如果用否则如果匹配这些值的话，你得判断如果 floor 等于一，并且就是或者变量等于11，或者变量等于11，或者代码会写的很长一段，是不是这样的？而这个是不是代码比较清晰啊？
对吧？所以 break 的作用知道了吧？所以第三点，咱们记住 ，break 什么是退出程，退出什么 switch 结构使用的，这能确定吗？对吧？如果需要同时干嘛匹配多个值，匹配多个值时，可以使用什么多个 case 而不加 break， 对不对？是不是就不退出程序了？这是 break 的目的。还有一点是在这儿画，这里大家也要记住这几个特性，这是几个我们需要注意的点。那现在这就是 switch 的全部语法。OK， 那现在问题有一个问题，否则如果前面咱学过的，现在这两个对比啊，否则如果对不对？和 switch case 对吧？这两种结构做对比的话，那现在什么时候用 switch case， 什么时候用否则如果呀？而且两个可不可以通用啊？可以跟大家这么说，用 switch case 写的程序，我用否则如果都可以写，听着吧？用否则如果都可以写，但是用什么否则如果写的程序 switch case 不一定写，不一定能写，对吧？也谁的功能强啊？否则如果的功能强，对不对？这点大家也能明白吧？因为你看限制的这个变量是不是只能两种类型啊？对。那否则如果还能判断浮点型呢？是不是这样？所以否则如果的功能会强于 switch case， 但是呢，有的时候用 switch case 会方便于否则如果，所以呢，咱们选择 switch case 的时候是为了某些地方方便。那哪些地方方便？记住了，做单个值匹配的时候，单个值匹配的时候 ，switch case 是最方便的。单个值匹配进行分支的时候，选择 switch case。当然，否则如果可以做，但是否则如果比较麻烦，对不对？像比如说咱们这个。这些单个值匹配有五个值匹配，用否则如果也能做，对不对？但是呢会稍稍麻烦一些，而用这个是不是很简单了？那你完全可以把这个都改成什么 switch case， 对不对？所以用 switch case 的目的就是为了方便于否则如果的时候才用，对吧？那否则如果适合什么情况啊？当然所有情况都可以用它写，对不对？但是最好的情况什么呢？就是判断范围的时候，判断范围时使用。什么叫判断范围使用？比如说咱上节课上上节课用的例子，判断分数那个例子，对不对？比如说分数大于70小于80，那位的说大于70小于80一共有多少个值啊？10个。错，无数个。哦，72.5 72.55，对吧？因为可以是浮点数，是不是可以无数个？是。所以你用单个值匹配判断60到70分，那无数个值你就没法匹配，对吧？但是用大于号小于号，是不是做浮点数判断咱们就可以匹配了？听懂吗？那是不是就是判断大于多少小多少这个范围区间的时候用否则如果，而单个值处理的时候用 switch case？ 这就是咱们这两个，也就是咱们需要注意的第四点的一个原因。什么时候使用否则如果，什么时候用 switch case？ 好吧？那到现在为止，咱们的 switch case 的语法咱们就介绍到这里。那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具体的一些细节，刚才我们都讲了，看这是逐一比较，对不对？判断关系是否恒等的时候，前面都说了 case 和确证语句都可以，对不对？组成比如说 default 子句允许使用多条语句，且不必使用这一括起来，对吧？省略 break 和他子句，但省略后是可以改变流程的。然后呢，这里边用到了一个例子，也是判断星期几，然后用 break 不写是不是匹配二和三呢？这块 switch 判断中，如果是这个值的话，应该输入星期几，对不对？这是后边日期能用到的。这节课就介绍到这里。那到现在为止呢，咱们四种分支结构中的三种是不是已经介绍完了？单漏分支、双漏分支、多漏分支，对不对？那下节课呢，咱们先大家介绍，对，巢状分支结构。好，谢谢大家，这节课咱们就介绍到这里。